前方红灯，禁止横行，请勿超越行车线。东风广场站下车，然后到坐47路到金店。参加今天的徒步，今天徒步大概20公里。昆明的早上还是很美的。电动车太快了。这是昆明最繁华的地方，叫东风西路。这旁边还有一个如家酒店，云上四季酒店。这边还在一个建设。这还有一个很老的宾馆。好了，先拍到这里。47路来了。成功。停车卡，无卡请投币2元，请往前走。全解释不行。坐上了47路到金店了。看一下昆明的街头。昆明的交通还是不错的，不是那么拥挤，非常的空荡荡的，你看都有位置。这个是叫一心堂，卖药的，随时起。这老板非常有钱。2个离婚，分财产分了多少个亿，每个人。从那个小药店开始做起的。来塔路
昆明的一站路非常的近，相当于像北京、上海这样城市的一站路的话，相当于这里的2站路到3站路。这个里面也是空的，交通非常的不是那么拥挤，坐得很舒服啊！你看，好了，就拍到这里。好，终点站金店到了。金店到了。2019年的12月8号，还没有2天就要跨年了，2020了。走过了啦。哦，走过了。哦，这是金店的一个停车场，所有的公交在这里停。金店是昆明的东北方向，东北郊的一个公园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啊。这很多车子都在这里坐啊。我们往东北这个方向徒步的话，都在这里集合。公交车请上，行人请下。公交车请上。好，这是金店。金店的入口，金店的入口啊，这是金店的入口。我来看一下啊，告诉大家一个票价。门票价格，每人每次25，学生票12块5半价。你看啊，这是25块钱，老年人和青少年特殊人群可以免费。啊，狮子，这个狮子，这是它大门。太和金店，太和宫金店，国家级的旅游景区。你看多少人？多少人？这都是徒步的啊，看背包不看得出来。
咋个吃法呢？这是什么中药？这个是吃胃刷胃疼，这个咋个吃？有胃刷胃疼啊。哦，这是山里采的中药。你看，咋个卖呢10块一个。 ？10块钱。 10块钱一。你高点买的还是？我们刚出光，哦，总的是几个？14个，我们一人拿几个？啊，哪里？哦，哪里没拿好是吧？刚在车子上面。兄弟不敢看。我们要分头坐那个面包车，到达那个乡下的山脚下，也是我们徒步的起点。一辆车可以坐6到7个人，看怎么安排。 我打个电话吗？你打个电话。那么我也是不是？是啊，我你提了个问题是到哪个是哪里没的？哎，我是打电话了，他喊两家。不是，我们以为是那个人喊你来了，晓得吧？我们早就联系好的了。你打，我其实就是打个电话，我就很简单。没有沟通好。下次找你嘛，下次找你。你打了电话喊你过来的。坐不得下，坐不下的。哎。下来嘛，你两个。有几个？差点没过，下来嘛。还有。坐不下，后面。哎，你两个还来一个嘛？还可以坐一个。这可以坐一个。 好，好，大车上。你好，你好。哎呀，脸色不好嘛。哎呀，我坐着没睡好的，坐到车子上面还晕车。哦。是这么狗缠一小坨的噻。老师，这个买，这是我穿的，我就穿里面直接搞着，晚上穿件毛衣啊，还要穿个帽子，没，帽子这个不稀罕。你最近蛮忙是吧？嗯，年底了还是？年底事有点多，事情多。现在周末都在加班。哦。那今天出来也不容易。你说再不动就奸了。不进则退呀、你连续的1、2个星期你不动的话，你再动一次，就感觉要累一些。对。人肉就长了1、2斤。哎呦，树林啊，小狗啊，空气新鲜。外面早看到嘛，看穿紧的。
我贴了个妆。这就是头驴的重要性啊！不是所有人都可以当头驴的，这要随时要看地图，手上的地图导航。他有时候心跳慢一点，我差了才发现。这条路我们是第一次走。第一次走啊，还是按照有轨迹。以后的人会爬山，可能越来越方便啊。对对对。但是以前没有这个，以前靠经验啊。没有两步路的时候怎么办呢？哈。比如说他就很熟悉那条路。哎。但是呢，一般来说呢，一个人你要很熟悉，你不可能熟悉几百条吧？是吧？对呀。你就熟悉10来条，我都觉得有点难。现代科技这把那个徒步也简化了啊，是吧？简化了很多工作，不然还要做功课，先了解，看一下地形啊。是吧？参观一下景点。这个路是不是很大？好像后面弄过了。哦，还是只有这么小一点。哦，那边应该是一块。这好像这不是。哦，它是有一块这种，我以为整个都是木呢，但是确实像很大的2个木啊。铝圈铝。哦，这不长树枝是吧？啊，我就说这上面空着一块。这个是新立的。我们这是研究好的，为哪会有块很奇怪的东西？它不长树枝了啊，这个不长。就这一块不长树枝，地图上2个，它是合葬木呢，那边还有。哦，这边还有一个。59年的，哦，生于59年，这个木不是很老嘛？哪一年立的？这个去的人，他生于1959年，所以说这最近的事情。后面才立的。嗯，后面翻过的。你看1955年生嘛，出生嘛是吧？啊。哎妈的，这真的是合葬木。哎，这个，但是他说这块位置不长树枝，有一块位置，地图上的。他应该这家人，他还是应该在昆明，应该还是厉害的。哎，这个那选了风水的哈。啊，龙脉是昆明的龙脉之地，他能够在这个地方葬着，应该是有点那个。是哪年的那个？啊？最近的木。我干。往哪边？这个55年的。不是那个55年的。这是秦朝的木。干啥我？不是老木，不是古木。要去过。我这个小胡子可以。最后算了，告诉。戴帽子。
爬了3公里左右，终于来到一个小水库，清清的水库啊。这是我们的队友，我的小视频啊，我们的队友。清清的湖水呀。刚刚我们如果从前面下来了嘛，就顺着这个路一直走过来了。啊，一直走到我们刚刚那条。你慢慢这个水是清的，水太清了。路边一条路，刚刚我们那个小路插进来，可以从这边走。等下就不往水走。啊，等下就往这边走上，我们条大路上。就不折回去了。不滑了吧？怕是没滑了。你们要滑嘎？上水库嘛还好滑。哦，你看，这有些可以滑。这是我们徒步的2个领导，一个是群主，一个是队长。就是这里太近了，这个就走到上来了。刚刚我们是从这边了嘛？啊，刚刚我们是从得力的这边我们就进来了嘛。干将。现在我们是多走了一点。唐警官。没打好算到这边就走回我们这个大路上了嘛。这种线路还是不够。啊，对，我以后我要做后期的工作，我到时候我把我们全记录在一个公众号里面。对。一点开，里面有视频，有相片，你把我们群里面内容删掉，你点开就可以。哎，好不好？好的。啊。现在慢慢要做专业一点嘛。嗨，嗨，介绍我们来走过去。小视频啊，我们队友，到时候我都会上传的。阿鹏哥，你最后再自拍一下啊！自拍一下。他走了2次里面了。啊，自拍一下。哎。后来提前手下来。不是。好。一大条，那边还有一条。哇，美！不要挤太多了，说明这的。还滑得很，金滑子。啊。没，那边可是还飘的。哎，里面可是也是一条的。哦，这个是缅甸输入到中国的输油管道。哦，输油管道，著名的，从缅甸通过来的输油管道。关了，我更加都没得事了，不会那种难受吧？那是感冒了。哦，反正这个太难受，第2天我就活过来了。第2天太好了。啊，第2天也好活过来了。第2天那个把那个什么肚子牛肉，什么猪耳朵什么的，一拿出来，蘸着，太好吃了。对。你以为都是吃这种肉啊？哦，董存瑞炸碉堡。骑单车都骑过了，我走到这里我在聊天，我都没注意，走，我已经到这个地方了。原来骑单车的。下期是哪里？啊？下期是到哪里？这边嘛，就这里回去啊，再转一圈嘛就回去。下去就是烤羊肉。又是一个水库。这边都是吃蒸羊肉的地方。
好，又走到了一片森林，片森林，片森林，片森林。继续前行。好像是过河的，过河的，我们是过河的，走错了，走错了，应该是。前面也过得去啊？应该是都过得去的。他原来河在走嘛，是吧？我应该是过河的，对。低着头走。这里没走过呢，我走到对面去了。过得去吧？好。你们别慌，你们别慌，让我们先下去。好，我们先下。不是呀。马修的。到。对，拿手杖吧，拿手杖。这赶上了。哎，小心小心！哎呦，好啊！哦，这个什么锤？这个，那美女救英雄，这是。来下来，美女救英雄。慢点啊！放长一点啊！下坡的时候，你下山的时候杆可以放长，把那个种子。继续小雨中行军，已经走了大约15公里。下着小雨。前面好像是养鸭子啊。
鸭子在叫。哦，看到没有？全部是鹅。哎呦，好多！哎呀，好多，好多鹅！你看看，伸长了脖子。好，下山到了镇上。已经17公里左右吧。勐海烤鸡。一行14人，吃完饭继续赶路。还有后面。还有后面。好。一行14人。哦，好。等我要拍好视频给大家瞧。
从白天走到黑夜。哎，对。早上从金店出发，晚上回到了金店。